用了6年的苹果11，换块电池还能用多久？这台11电池效率仅剩75%。粉丝听说我们这里可以更换大容量的电池，而且细节也处理得很干净，所以找到我们想给他的这台 iPhone 11来一次彻底的大保养。接下来是这台 iPhone 的维修过程，我们这里提供的是精细化高标准的维修服务，有需要的朋友们可以点击视频左下角的团购链接，找到您的型号团购一单。全国2800多家门店提供同样的服务。如果你的电池健康低于80%以下，就可以选择零循环 TI 方案成品电池，续航更强，置换二手机也不贬值。接下来是这台 iPhone 11的精细化维修过程，苹果用户点个关注，慢慢欣赏。